Okay. I put okay. 提拉米 Okay, 苏。 put on here. 你今天怎么不搞个什么老婆生日快乐不写了？以前都写了。掉下来了不是啊？哦，掉下来啦！你以前都写了么？是这样摆吗？ Let's open it. Daddy. You want that? 那不呢？爸爸呢？点不点啊？ Open it. 写。不要了，不要了，哎，你不要了。啊，那就这个不要了，就这样吧。生日。嗯。好了，唱歌。唱。 Happy birthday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mommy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起来的，快点。Okay, take it away. 你快点呗。哎呀，不要了。 I want a cupcake. I want a cupcake. I want a cupcake. 妈咪切，那。 Yeah. 太大不会。不会。不会。来坐那里去，哎，去坐那里去。对，你们要把面罩拿掉呀。 Excuse me. Excuse me. 提拉米苏好吃。天哪！这是唯一一盒没有被打开的了。买了一包这个兰花干，准备跟那个茶叶蛋一起烧。这边鸡蛋也煮好了。兰花干茶叶蛋。看我婆婆搞的这个拜神的火龙果，好漂亮呀！对，这火龙果漂亮，有橘子、苹果。 红包，这毽子的，这是年糕、柚子，这是什么年糕？拜奶奶做的。这是我们年初一的菜，生蚝，好大个啊今天，然后大白菜、扇贝、三黄鸡，这个是莴
这个吗？我有了。你要怎么办？这边这个市场呢，也算是一个地标建筑吧。我们现在就来到这个市场了。像这个黑莓，它1块9毛9，有机的，这还挺合算的。我这个拿2盒吧。这个车厘子3块多1包。啊，这个6块多。这个要吗？要。买这包吧，还挺新鲜的这个。这边一些肉也是非常新鲜的，我以前经常到这边来买。以前在这个正中间这边一个摊位是哪个我忘记了，有卖那个寿司的。当时我老公呢本来是想在这边开这个寿司的这种店的，排档一样的，我可以当收银嘛。但是后来这个市场没有租给我们。那这里面好多人的，超级多的吃的，很多地方的美食都有这边。这个 sandwich。这里面呢也很大，我现在来不及逛了，我要赶着回家。15块钱，贵不贵啊？贵。之前打折买的时候可能也是8、9块吧。这边还有一个 Tiffany， 它以前不在这边的，搬到这边来了可能。我们呢再到 Lululemon 逛一下。哎，它今天这个门怎么做成这样子了？好奇怪哦。冷啊。哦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哪个？我以前经常逛对面这个商场，好高啊！现在我跟小宝又换了一家商场逛，他看中这个梳子，他说里面什么带流沙。我在这边看墨镜，都是大牌子，它应该都是去年卖剩下来的款。YSL 这个眼镜我不喜欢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lla。我们今天呢带着弟弟和 Annie 过来洗牙。上楼。情人节的装饰都已经布置起来了。弟弟走，弟弟。先在这里等候一下。哦，这里很空啊。弟弟开始玩上了。我们小孩呢是1年2次洗牙，1年2次洗牙都是不需要额外的费用的。你车子停好了？哦。上一次弟弟洗牙的时候撕心裂肺的哭，希望这次不要哭了。哎，你就是很配合。哎，你洗牙好配合啊。I'm here. It's okay. Okay, yeah. A little bit with you. There you go. 哇，弟弟好配合今天。Hey, don't keep coughing, okay? Remember, I'm gonna brush with the chocolate toothpaste. Chocolate. Yeah. Do you want to smell it first? Tickles a little bit. 弟弟真的是长大了。 Straw so you can spit this open. Good.
Good job, bud. 洗好牙齿了，然后一人呢发一袋牙刷，里面有牙膏、牙线之类的。Okay, 4:30. 然后半年以后再来。